解说号，一起开！ 是我们的故人，好像会在一起了。没关系。二是什么？想看空中特技吗？这次用了三倍的材料。没吃饭吗？ 锋利的剑，我知道这个是什么。这是什么？这长存之师，予你以生命。哈哈哈，这是为你们精心准备的礼物。副太监老板说很有效的。 空中特技吗？风向正，一点小花招，我会为你们祈祷的。 和平与我们同在。那又是什么？想看空中特技吗？好像会在一起了。没吃饭吗？ 这长存之师，予你以生命。锋利的剑，我真爱的小山丘。风向正，没关系。 描摹我未曾见过的世界，来自天空的问候。已至时刻，将至夜尽。吃我的尾气去吧！哼！没吃饭吗？想看空？哼！锋利的剑。 一点小花招，不要眨眼！我相信你，我知道这个是什么，那是什么？
在此一方之土，唯有月亮是我们的故人。这是为你们精心准备的礼物。这次用了三倍的材料。没关系。看空中特技吗？啊，好像会在一起了。嘿嘿嘿，这没问题啊。想看空中特技吗？锋利的剑。不要眨眼。早就说过了。桑德比我可不。说过了，桑德比我可不。统治着一切，没关系。描摹我未曾见过的世界。想看空中特技吗？我相信你。理智时刻将至夜尽，没关系。不要眨眼。我真爱的小山丘，这长存之诗与你以生命。晴朗和静谧统治着一切。我真爱的小山丘。那又是什么？锋利的剑。啊，好像会在一起了。晴朗和静谧统治着一切。晴朗和静谧统治着一切。没吃饭吗？我相信你。我知道这个是什么。在此一方之土，唯有月亮是我们的故人。这是为你们精心准备的礼物。已至时刻，将至夜尽。锋利的剑，晴朗和静谧统治着一切。不要眨眼。这长存之诗，与你以生命。晴朗和静谧统治着一切。描摹我未曾见过的世界。来自天空的问候，这是我最好的配方了。已至时刻，将至夜尽。没关系，吃我的尾气去吧。哈，没关系。桑德比也是。
在一起了，应该没问题吧？我会为你们祈祷的。